划痕修复。1. 用酒精将待修复区擦拭干净。2. 将按配比配置好的修复剂倒到需修复材料表面适量，并用塑料刮板刮平。3. 用哑光薄膜覆盖在其表面，并用塑料刮板均匀刮平，擦掉从膜边缘溢出的多余的料。4. 待其固化后，撕掉哑光薄膜。注意：1. 哑光薄膜不能褶皱。2. 覆膜刮平，膜下方不允许有气泡。